这几天连续带您品尝了多家米其林必比登推荐美食，今天要带您来吃的是位在太平的台菜餐厅。这是唯一一家台中原县区入选的餐厅。老板年轻的时候学习上海菜起家，13年前回到家乡来创业，将口味加以变化，做出符合当地人口味的台菜。而店内90%的菜单全都是老板自创，其中这一道老卤风肉挂包加入了甘蔗卤制焖煮8个小时，相当费功夫，入口极软的暖嫩口感，深受老饕的喜爱。将穿烫过后的地瓜叶加入皮蛋，大火快炒，每3-2下的功夫，这一道老板自创的皮蛋地瓜叶就完成。鲜甜的地瓜叶搭配皮蛋的香气，看似不搭嘎，却意外地蹦出新滋味。腌制过后的猪里脊在油锅中炸了金黄，再加入3种紫苏梅酱调制的酱汁快炒，酸甜开胃的梅汁酥肉让人垂涎三尺。因为就觉得说自己也很喜欢这些怀旧文物，那所以你会喜欢怀旧文物，然后希望我就会自己研发一些老菜，搭配这个怀旧整个这个特色，所以我们让客人在视觉上跟吃起来都有特殊的一番风味。将老菜新吃作为料理特色，是彭城堂老板13年来坚持的初衷，不断地挖掘台湾传统老菜，包含食材做法，像是这一道老卤风肉挂包，选用台湾温体猪五花肉，用甘蔗的甜取代冰糖，经过3小时卤制，5小时焖煮，相当费功夫，再搭配上笋干、花生粉、酸菜，复刻传统挂包的好滋味。我们是怀旧餐厅嘛，所以希望说每一道菜都能有一个在地的一个特色，所以挂包它是我们台湾菜典型中一个很特别的老菜，它原本是一个喜庆的时候才会有，但是我们把它纳入我们菜当中，让客人来都能体验这种怀旧的感觉，然后他自己可以动手包这样子。它挂包在这边真的是蛮特别的，其实吃起来有点就是。因为我台南人吃起来有点像南部口味，就是说它那个加花生粉是蛮甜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榨菜这样子，对啊，那个肉是真的煮得非常的就是煮得非常软烂，就是说吃进去然后马上就化掉了。老板刘俊宏年轻时学习上海菜，后来回到家乡创业，为了符合当地人的口味，保留上海菜独特的风味，去除甜腻以及油腻，研发出清爽的台菜。90%以上的菜单都是老板自己研发，以健康实在的食材让顾客吃得到美味创意的台式料理。我很喜欢用鸭去吊汤，鸭的汤，鸭子的高汤吊起来，味道很鲜美啊。对，这也是我们上海菜从芋奶鸭衍生而来，所以我很多菜都是从鸭的料理去做改变，因为鸭的味道比鸡汤更香。它那个狗尾鸡汤，我觉得它鸡汤那个味道。跟我以前那小时候我阿嬷煮那种味道很像，它鸡还蛮嫩的，然后它那个挂包，那挂包吃起来跟那种夜市我们都去买的那种没有，就是它有嚼劲，而且它肉汁还蛮香的。这里的每一道料理都有着怀旧的味道，呼应着店内怀旧复古的装潢。老板从高中开始收集古早味文物，大同宝宝、老招牌、木柜等等，走入餐厅就像是坐时光机回到古早时期，重温怀旧时光。记者张台中采访报道。